我仿佛做了一个冗长的梦，梦里我不停地跑，不停地躲，所幸的是桃夭找到百妖谱，那这小和尚定睛给你吃了。哎，这是柳公子，是桃夭在成都的御剧，他样样都好，唯有他做的太好了，而且他做的诗，真是个傻子。柳公子本没想这样去，只是同桃夭开了个玩笑，没想到桃夭当真了，所以也嚷嚷着要把你送给柳公子吃掉。但心里还是护着你的。柳公子也是好吧，故意对你露出凶狠面目。喏，柳大公子做的饭，不用乞讨了。伯牙，我为你赋诗一首。伯牙，你且莫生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。漫漫长路多困难，你生病了谁化缘？一念不灭，千千成劫。告诉我，你因何所困？